80年代演出《俏皮老爸天才娃》爆红的美国喜剧演员 Bob Saget 鲍勃沙吉，上周传出离世的消息。1月9日当天，65岁的 Saget 正在进行巡演，他下榻在佛州一家饭店，到了预定的退房时间，却联络不到人。工作人员进到房间，发现他已经没有呼吸心跳，死因还有待调查。许多粉丝听到都非常难过。那今天我们也借这个机会来认识这位美国喜剧大咖 Bob Saget。大家好，我是凯莉，欢迎收看本集的人物放大镜。Bob Saget 1956年出生于美国费城一个犹太家庭，父亲是一名超市主管，母亲则是在医院做管理职。Saget 小时候本来是想要成为一名医生，但后来一位英文老师看到他的创造力，鼓励他朝影视产业发展。Saget 9岁就开始试着拍电影，前前后后拍了60个小时，花了一堆时间后，他才发现自己的作品实在不怎么样，只是在浪费时间。后来 Saget 进入知名的天普大学电影学院就读，大学期间他拍了一部11分钟的黑白短片，内容讲的是自己当时7岁的侄子进行面部重建手术的挣扎。后来这部片一举夺得学生奥斯卡奖，这个学生奥斯卡奖是孕育电影人的摇篮，很多知名导演在还是影坛菜鸟的时候都曾经获得这项荣誉。读大学前呢， Saget 就开始表演站立喜剧，还赢得一些比赛。拿到大学学位后，他本来要去南加大继续攻读电影硕士，但只读了3天就不读了， Saget 就回到喜剧领域，有在俱乐部演出。1982年，26岁的 Saget 和高中女友结婚，后来生了3个女儿。不过两人的婚姻并不快乐，维持15年后还是分道扬镳。Saget 说，他们婚姻的最后几年，自己非常爱在外面搞7年3，后来还常常喝醉，甚至酒驾。他在受访时谈到这段经历，非常的懊恼，觉得当年的自己就是个白痴，是世界上最幸运的混蛋，也庆幸还好没有因为自己的愚蠢伤害到任何人。1987年，31岁的 Saget 得到美国公视 PBS 的工作机会，但只做5个月就被开除了。不久后，他被找去演情景喜剧《俏皮老爸天才娃》Full House， 饰演一个丧偶的单身父亲，在七舅跟好朋友的帮忙下养育3个女儿。这部喜剧一演就是8年，不但获得超高收视率，还奠定他好爸爸的荧幕形象。几乎在同一个时期呢，1989年 ，Saget 受邀主持在台湾也非常知名的电视节目《欢笑一箩筐》然后也是一做就是8年。那段时间他每周工作80个小时，那这两部作品就成了 Saget 最知名的电视代表作。除此之外呢 ，Saget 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在荧光幕外的代表作，就是一个充满各种肮脏笑点的喜剧表演那先跟大家解释一下美国喜剧圈流传一个很著名的脏笑话的前提，叫做贵族那笑话的一开始就是，一个家族去演艺公司试镜，接着家族成员就要做出各种超现实的猥亵表演和各种冒犯的动作来争取演出机会。而表演这个贵族笑话的喜剧演员得绞尽脑汁，把中间的肮脏桥段讲得更脏更好笑。2005年，一部集合了100位喜剧演员讲贵族笑话的纪录片上映了，就叫做《贵族》。那 Bob Saget、Whoopi Goldberg 还有 Robin Williams 都在里面大 PK 那 Bob Saget 在剧中的7分钟的表演堪称经典这个里面提到了性行为、排泄物、生理用品，可以说你想得到想不到的都在里面。那这边我就不举例了，大家有兴趣可以自己去看一下。那时不少观众就会傻眼，就哇，荧光幕上这个好爸爸竟然有办法做出如此惊人的表演，那这就好像第一次听到爸爸开黄腔一样，很震撼。但也从那时候开始 ，Saget 的观众们，尤其是年轻族群，就爱上他这种天堂与地狱的冲突感。转型后的 Saget 呢，在站立喜剧的表演照样是各种新山色，荤素不忌。上月他还在 Podcast 节目上开玩笑，说自己刚追加第3剂疫苗，也就是 Booster 觉得痛死了。他还说，我一直跟大家说我把疫苗打在屁股上，但其实我打在蛋蛋下面，因为想让蛋蛋变大一点。就这个笑话呢，反而被这个一些反疫苗的族群拿来当作证据，说你看 Saget 打完 Booster 说很痛，然后一个月就死掉了。不过私底下的 Saget 经常被形容成演艺圈的大好人，跟他合作过的演员都说 Saget 非常的温暖、善良、可爱也很保护身边的人。他是那种在受访的时候会停下来关心访问者的家人好不好的那样的人。 Saget 的同理心或许是来自于家族成员的辛苦遭遇除了刚刚提到的接受面部重建手术的侄子，在 Saget 34岁那一年呢，二姐安迪就因为脑动脉瘤而丧命。1994年，47岁的大姐死于罕见的自体免疫疾病硬皮症。当年没有什么人知道要怎么处理这种病症，那他的大姐就曾经多次遭到误诊，确诊2年后就走了。
之后 Saget 执导了一部名为 For Hope 的电影，主角是一名在生命的黄金时期患上罕见疾病的妇女，希望借此呼吁大众关注这一类议题。后来 Saget 还成为硬皮症研究基金会的董事会成员，经常发起慈善活动，致力于唤醒外界对此疾病的重视。Saget 的三个叔叔也是40岁前就死于心脏病，那这让他曾经悲观的表示，从未想过自己能活过50岁。如今 Saget 骤然离世，让亲友跟粉丝都相当不舍。不过以 Saget 这种比较爱开玩笑的个性，看到一夕之间这么多人忙着讨论他的蛋蛋，他可能也会觉得有点欣慰。好了，今天故事讲完了，你如果喜欢这节目，赶快分享给更多人看见，你也可以订阅 Line Today 官方账号，他就每天把重要新闻包括这节目推送到你的手机里，万一错过了到 Line Today 国际栏目里就我们所有的报道。人物放大镜，我们下周日见，拜拜。